打呼噜居然会导致阳痿。当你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是不是觉得下巴都快惊掉了？是不是心里一直在嘀咕，这风马牛不相及的两件事咋还能勾搭到一起呢？可事实就是这么残酷，一点都不跟咱开玩笑。在当下的社会，大伙为了生活奔波忙碌，身体有点小毛病往往都不当回事，可这看似平常的打鼾背后，实则潜藏着能搅翻生活的巨大危机。今天咱这视频就一股脑的把打鼾那些不得不说的隐秘危害全给挖出来，您可得仔细听好喽。估计不少人心里还在犯嘀咕呢吧，不就是个打呼噜，真有这么严重吗？但您听好了，真的不是吓唬你。平常好多人都觉得打呼噜就是睡得香的表现，实则是大错特错。你知道吗？很多时候打呼噜可不是在单打独斗，它常常带着个更难缠的搭档，叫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这症状可太坑人了，人一睡着，呼吸就像抽风似的，一会儿停一会儿又喘，反复折腾，咱身体就像个一直运转的工厂，突然氧气供应断断续续，那还能正常运转吗？长时间这么缺氧，最受伤的就是咱们男性体内的睾酮。要说这睾酮那可是男人的能量加油站、活力充电桩，它管着肌肉能不能强壮，骨头够不够硬朗，最重要的，它还主宰着男人的雄风。一旦睾酮因为这没完没了的缺氧减少了，那身体立马拉响警报，人就变得疲惫不堪，干啥都没劲儿，情绪上也像霜打的茄子，低落消沉，整天唉声叹气的。更要命的是，对夫妻生活那股子热情劲儿也没了，严重的话阳痿都冒出来了。你琢磨琢磨，本来生龙活虎的年纪，就因为晚上这呼噜不断，在关键时候掉链子，那得多憋屈多冤呐。这还只是个开头，打鼾引发的麻烦那是一环扣一环的，后面还有更让人头疼的事儿等着呢。咱就拿那些个心脑血管疾病来说吧，像什么高血压、心脏病，还有让人闻风丧胆的中风，都跟打鼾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美国那边有权威的研究，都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的，严重打呼噜的人中风的风险一下子比咱们普通不打呼噜的人高出3倍，这可不是闹着玩的数据，简直就是悬在头顶的一把利剑。那么为什么打呼噜能闹出这么大动静，惹出这么大祸端呢？其实根源就在睡眠上时那一遍又一遍的缺氧上。你就想想，人睡得正香呢，呼吸突然停了，这瞬间血压就跟坐滑梯似的往下掉。可咱的身体这个时候那是相当的智能了，一察觉到氧气不够了，立马就开启自救模式，心脏砰砰砰跟敲鼓似的加快跳动，血压也蹭蹭往上涨，一门心思就想多赶紧蹦点血，多抢点氧气回来。但你琢磨琢磨，这一晚上反复这么折腾，心脏和血管哪能受得了啊？就好比一辆车，本来正常跑个60-70迈稳稳当当的，你非一会儿猛踩刹车，一会儿又紧给油门，时间长了发动机不得报废，零件不得散架子，心脏也是这么个理儿，天天这么高强度的加班，血管壁被这忽高忽低的血压冲击的是越来越脆弱，弹性越来越差，迟早都得罢工出大问题。那么为什么有人会打呼噜呢？其实原因还真不少。首先，肥胖就是一个重要的因素。你瞧瞧那些肚子上圆滚滚，脖子胖出好几层褶子的朋友，10个里头有9个睡觉打呼噜声震天响。为啥呢？因为脖子周围那一圈肥肉就像给呼吸道上了一道道紧箍咒，原本宽敞的通气管道硬生生的被挤成了窄巴的小缝，空气费劲巴拉的挤过去，一路上磕磕绊绊的，可不就引起震动，弄出那咬人的鼾声了。要是鼻子闹点小毛病，也绝对是帮凶一枚，像鼻炎，鼻子里头老是肿肿的，分泌物还多，通气量少得可怜，鼻中隔偏曲更要命，鼻腔直接歪了，空气走的那叫一个不顺，憋到嗓子眼这儿，呼噜声立马就起来了，跟开火车似的。还有咽喉那块，像扁桃体肥大、腺样体增生这些情况一出现，就好比嗓子眼里硬生生的塞了2个肉疙瘩，气道被占得满满当当的，气流想顺顺当当过去门都没有，只能挤来挤去，挤出那震耳欲聋的呼噜声了。还有就是那不良的生活方式，更是能给呼噜火上浇油。就说抽烟、喝酒、熬夜这3个坏习惯，那可把咽喉部肌肉给害惨了。烟里的尼古丁、焦油，酒里的酒精，一股脑的侵蚀呼吸道黏膜，把黏膜折腾的又肿又脆弱，动不动就出血，气道越来越窄，呼噜声能不大吗？再加上熬夜，一晚上不睡，咽喉部肌肉累得跟散了架似的，松松垮垮，根本撑不起气道，一躺下就呼噜不断。另外，随着年龄往上走，肌肉呢就像失去弹性的橡皮筋儿，咽喉部的肌肉张力自然而然就下降，气道更容易塌陷，所以中老年人更容易被呼噜缠上了。既然打呼噜有这么多的危害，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别担心，我这里有几个实用的小妙招，能帮你摆脱鼾声如雷的烦恼。首先，这控制体重
对于改善打呼噜的效果，那绝对是立竿见影。大家是不是一听减肥就头大？其实减肥呀，没想象中那么难，只不过在饮食上，你得跟那些高热量、高脂肪、高糖的玩意儿彻底拜拜。像什么油炸食品、奶茶、甜品、碳酸饮料，通通扔到九霄云外。多吃点蔬菜水果，每餐整上一大盘色彩缤纷的蔬菜沙拉，再来点应季的水果，清甜又健康。主食就换成糙米、全麦馒头这类全谷物，膳食纤维满满当当，蛋白质得跟上，瘦肉、鱼虾、豆类可劲儿照，营养充足还不长胖，光吃不练也不行，运动也得安排上，别给自己找借口偷懒，哪怕每天趁着饭后出去快走半个小时，一边溜达一边消化。小区里、公园中到处都是你的健身场，周末有空了约上3、5好友爬爬山、游游泳，尽情挥洒汗水。坚持这么几个月下来，你再瞅瞅，体重降了，脖子上那一圈赘肉也没了，气道宽敞的跟大马路似的，这呼噜声啊，自然而然的就小下去了。还有就是睡觉姿势也得讲究，打今儿起别再傻乎乎的仰着睡了，一仰着舌根就像个调皮捣蛋的小孩，直往后坠，把气道堵得严严实实。那呼噜声跟打雷似的，咱得侧着睡，左边累了换右边，两边交替着来，给气道留足空间。要是你担心睡着不自然就翻回去了，没事儿，去买个侧睡枕，往那一躺，稳稳当当就把姿势固定住了，简单方便，呼噜立马就消停不少。烟酒呢必须得戒，烟里的尼古丁、焦油这些有害物质把呼吸道黏膜折腾的是乌漆麻黑，又肿又脆弱，动不动就出血。酒呢一灌下去，黏膜立马充血发炎，气道窄的跟缝似的。这呼噜声能不大吗？把烟酒戒了，呼吸道就跟大扫除过一样清爽，不仅呼噜减轻了，连带咳嗽、嗓子疼这些小毛病也都跑得无影无踪，全身都舒坦。卧室环境也不能忽视，空气得时刻保持清新干净。要是碰上雾霾天、沙尘天，赶紧把窗户关得紧紧的，再把空气净化器打开，把那些脏东西全挡在门外。温度呢就调到22度到26度这个黄金区间，湿度维持在40%到60%。太干了，鼻子嗓子都冒火；太湿了又闷得慌。要是觉得干，就整台加湿器；要是潮乎乎，除湿器立马安排上，把卧室弄得跟春日郊外似的，舒舒服服，呼吸道不受刺激，呼噜自然而然就少来打扰了。我还有个锻炼咽喉部肌肉的小窍门，简单又好玩，别小瞧每天那几分钟，用处大了去了。每天早上起床或者晚上睡前，你就大声朗读几页书，声情并茂的，跟专业朗诵似的。没事扯着嗓子高歌一曲，甭管好听不好听，咱要的是把嗓子拉开，吹口哨也不错，轻轻松松还能锻炼肌肉。坚持这么一段时间，你会发现咽喉部肌肉越来越有劲儿，就像给气道加了一道坚固的防护栏，稳稳当当。这呼噜不知不觉就消失的没影了。不过咱也得实事求是，如果你把这些方法都试了个遍，这呼噜还是顽固不化，那也别耽搁，赶紧麻溜去医院找医生。医生可能会根据你的具体情况推荐使用家用呼吸机、口腔矫正器，甚至手术治疗。在这里我还想提醒广大的女性朋友，打鼾可不是男人的专利，很多女性也会受到困扰。如果你发现自己有打鼾的问题，也要引起重视，积极采取措施。健康无小事，关心自己也关心身边的人。如果你或你的家人朋友有打鼾的困扰，别犹豫，赶紧采取行动吧，别让小呼噜变成大麻烦。点个赞，把这个视频分享给你身边打鼾的人。关注我，获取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下期内容更精彩，我们不见不散，拜拜。